除了市议会建请开战，之前还传出在台非劳遭情绪性波及事件，尽管后来多半证实是误传，但仍引起不少非劳忧心。其实大部分台湾菲律宾民众还是相当友善的，像是在台北上午就有团体在中山北路发起对菲律宾民众友善感谢的活动。云门创办人林怀民、知名作家九把刀虽然没能到现场，但也特地录制影片声援菲律宾民众。在歌声中，友善台湾活动正式展开，多位艺文界人士共襄盛举，传达对在台菲律宾人的善意。公益平台基金会董事长严长寿也站出来带头呼吁：台湾的朋友们，我们能够用真情去拥抱所有过去曾经协助我们、曾经帮助我们继续成长的这些菲律宾的好朋友。祝福各位，展现台湾的友善的一面。导演魏德胜、李刚以及作家小野、陈若曦等人也都表达声援立场。而云门舞集创办人林怀民以及作家九把刀，虽然人没能到现场，也特地在前一天放出网络短片响应这场活动。At this moment, there is a dispute between our two countries, but that does not affect our feelings towards you. 菲律宾的朋友，让我们包容彼此。Anywhere in this world, there are some people are good, there's some bad. It's for me, Thai people, they are nice.活动现场来了许多菲律宾民众，都表示借由这场活动充分感受台湾的善意。即使台菲之间关系紧张，但对于在台湾生活的菲律宾人，还是应该表达彼此的包容与尊重。We are Taiwan! 新唐人亚特电视综合报道。